我们两大单位，一个是我们的水电工会，哦，这个变成更加有改建，但是发现说真的是太低洼，真的有困难，所以因得去买一座新的过来。对，好，这个我把突破自我，力争上游，然后有成就再回来照顾更多需要照顾的人，好不好？好，加油，好。是他杀的。来，房屋修缮。赞。很多的这个慈善会啦、个人啦，他们呢在这个案子里面都出钱又出力。那这个案子最主要就是说，那个阿公呢，他们本身这个是属于隔代教养。那隔代教养呢，最主要是因为这个孩子很乖，那而且他很励志向学。在学校他喜欢读书，他知道说他如果运动可以有奖学金，所以他在运动的这个区块他也非常的卖力的去运动，那也有这方面的一个这个天分，那所以学校也极力的在栽培他。那我们获得知道就是说，因为这个地方是比较低洼的，每次就是他屋顶会漏水，再来他现在用的厕所是属于让工人塞困，哦，就是传统的那一种的。那所以说，那个社会处知道这么一个案例，然后提出来，那我就在这边请说，哎，我们工会有很多人，是不是我们整个一些社会资源共同来关心他，那让这个变成就是说，能够让更多真正需要帮助的人能够落实到帮助他们。社会处自己也有一个这个网站哦，包括我们的这个你要做志工也好，你要出钱出力，那在这边或者你捐的物资都有一个很透明的平台哦，那整个平台，那也欢迎大家可以上我们的公益串联站的这个部分来做登记，那社会处就会帮你媒合哦，你要出钱的，你钱会用在哪里，你要出力的，我们会把你转介到哪里，那一起来把我们的整个这个社会呢，让它更有爱心，把资源用在刀口上。社会处王处长及劳工处的吴处长的引荐哈，然后有知道这个个案，那我们的创会长卓创会长就带我们一起来勘察，那我们勘察完，确实认为他有这个需要，而且在我们这台湾社会还有那种没有厕所、没有浴室的，我们立即就决定做这个协助。那整个协助的过程哈，那开始到结束不到三个礼拜，啊，那所有功德会的全心协力，大家的出力，我们承载陈主委。哦，他本身也是一个企业家，也是一个慈善家，然后我们一年机会看到他做的非常多的好事，所以我们当初才跟他研讨来创立一个慈善功德会，来分担他的一些工作，那也可以借助我们这小小的力量来广行善行，能够帮助更需要更多的人。你嘛有准备咧筹备啊，报名已经开始咧报名啊，哦啊，阮也筹备好，啊，就看咱劳工处啦，啊社会处吼。才甲阮来配合一下，吼，啊，看要安怎用。我有甲讲了，即个金额来讲无真多，阮家己会成立一个基金，但是我的基金是袂动用到咱工会的钱。来，房屋修缮。赞。